哎，这个酸奶好好喝呀！走开，这是我的，去吃你碗里的。我靠，我刚买的酸奶你就给我，来，快点给我打扫干净。你干嘛去啊？用这个刷子可不行，对付酸奶这种干湿混合垃圾，得用石头新出的这个智能双刷洗涤机 U10，它是真的有2把刷子，你看，双滚刷设计，干湿垃圾一遍搞定，即脱即干，不留水渍。你看它的刷头好灵活呀，连死角这种垃圾都清理得非常轻松，用完之后还能够自清洁，完全不脏手。终于打扫干净了，是不是很省事儿？来，给你吃点吧，免得说我抠门。